我们先来看一下，就是那个 Mobileye 里面，其实有一个联络表单哈，你把它往下卷动之后，应该会有一个 contact info 哦 form 这里有没有看到？这里我点一下这个进来。好，那一般来说的话，如果我们现在做的是静态网页，你要做到这个联络表单，事实上是有困难，哦是有困难。当然你用 Google 表单也是一种方式啊，可是呢，我们这边就搭配它的内建的，其实也可以。你现在可以看到的这里面，这个区块里面呢，它你要点这边哦，不是点齿轮，是点这里，点到它，点到这个上面，哎，点这里有，点那个栏位里面，你可以设定的有这几个，就是包括姓名、email、联络电话跟讯息这几个。当然你可以选择，哎，比如说我不要留电话，我就留三个，这样 OK。那下面呢，它就会问你，你还要把这封信，如果别人按送出了，要寄到哪里？好，然后呢，送出之后要跟人家说谢谢嘛，对不对？那个讯息，所以就这样。所以你看呢，我今天如果不需要 form，我就把它收起来，然后呢，这里就可以写。这样，email。好。OK，有没有这样就变了？那这个地方你也可以改，对不对？你可以打中文。那么这个是真的会寄出去的，还会寄出去的。所以说你如果按预览，你按下送出，它就会真的把这封信寄出去。那这个文字也可以改哦，这个按钮的文字也可以改。所以我现在呢，回到最下面，回到最下面，这里。好，讯息放进去，送出，有没有发现刚刚的讯息就跑出来了，对不对？啊，如果你去收信，真的会收到，哎，真的就会收到，这样了解了吗？所以它虽然我现在还没有把网页传到网站上哦，还在本机，对不对？可是这个是已经可以运作的，哦，已经可以运作的哦。好，那就把画面先还给大家。